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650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变形金刚第七集的飞舰，这是属于第七集的特有的一条生产线。那飞舰的话，从 Kingdom 开始呢，然后再历经之前给大家分享过的 SS 的那一款之后啊，已经玩了好几只了啊。但是呢，今天给大家做的这一款飞舰，我觉得是很值得推荐的啊。应该说前面这几款做的也还可以了啊。那我们看到身高啊，很明显体型小了一圈，零件数呢也有比较减少。那整个玩具的感觉上呢，你看 SS 的话呢，细节的部分呢呈现的还比较多。这一款的话呢稍微有一些简化，但是呢也没有说减到哪里去。而且两者的造型上面其实是有一定程度上的差异的，包括身形的比例、大腿的粗细的程度、面雕也都是完全的不一样。那我先前我说我搞不清楚飞剑这个人物的性别啊，因为先前这个人物在动画片里头的性别就是一个谜。那这一次在电影里头可以确定应该是个女性角色，因为她的配音员是杨紫琼。那这次的话呢，这个玩具呢附带了一对的武器啊，这个刀子感觉还行吧啊，至少还有涂装的。然后它的翅膀的话呢，是后面这样单独的两片啊，可动是这样子，两侧可以做一个调整，后面有一个鸟的尾部，然后直接翻折过来。严格来说也可以算是没有背包了啊。然后后面的话有一个羽毛在小腿后面，甚至于说啊腿的侧边都是羽毛的一个造型。但是因为它本身是一只鸟嘛，所以身上有这些细节也都是很合情合理的。除了腰身不能动之外，大部分啊腰身跟拳头以外，你能想到能动，它差不多都可以动了。头雕也算是好看，绿色的眼睛也是蛮 OK 的。肩甲的造型可以上下做一点调整。那偷胶的情况呢，也不算多了啊，特别是这个小腿后面居然是这么样的杂食。但是待会你就会知道为什么它的腿这么扎实，因为它的变形呢可以说非常非常的好玩了，完全颠覆了先前几款的飞舰的变形模式。那我们进入它的变形环节啊，可以说是非常的精彩啊。那我们第一个步骤的话，我习惯吧，先把这个鸟头的话呢给啊不要，先把这个还是先把这个鸟头给往前面推出来。推出来之后呢，把它翻折到这个角度，然后人的头的话呢，把它塞到这里面来。那塞进来之后啊，我们把这个胳膊呢往上面提上来，往两侧提上来到这边。然后这个背包这个部分啊，背包这个部分呢，记得做一个翻转。它现在是这样，它折这边，你把它整个往上面翻一圈上去，这样子翻一圈上来，好，翻到这里，然后再来就很妙了啊！你再把这个原本的下半身这样子整个折过来，两腿打开折过来，哎，就很惊讶的呢，会发现哎，这个变形已经差不多快完成了啊！我们把这个大腿的外白内收翻折之后，这里有一个卡扣扣进去到这边，然后这里的话呢，把它给咬合咬上去，好了，这一侧翅膀就变完了，这一侧也是一样的啊。这里可以先把这个地方合进去，再做一个翻转也可以啊啊，这样折这样子，然后这里过来到这边，啊有个卡扣在这里，把它给扣上。你看这个腿变成翅膀的这个变形啊，真的是行云流水啊，行云流水。那我们刚这个腿的话是把它推到后方去，那我如果因为我看不清楚说明书怎么写啊，反正我是把这个尾巴给翘这样子。那脚爪的话就不用提了吧，这个掌是在前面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这样转一个方向，这样子把它推出一个老鹰的一个 chicken leg 鸟爪的一个形象啊。那这个地方被我碰掉了，这个平常是不会掉的啊，这刚刚好扣上去。然后呢，它的武器啊也是可以扣在这个翅膀下面的，我们把它给扣上。所以说变形的话呢，你看到没有，就是一个翻折它就变完了，然后它的站立性没有什么问题啊。这个脚掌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啊，它身上呢其实关节这个头呵呵这个头要记得把它给整个推进去了啊，整个推进去。好，这样才对。好，然后它的翅膀呢可动的话呢就是比较可惜一点，只能够上下，这里只能够上下这样动啊。你这两个关节啊都要打平啊，如果有地方打歪就没办法折了。它的翅膀的可动比较少啊，只能够根部做一个移动。那相较于之前的这款 SS 的这一款，
它的大小可以说差到很多。我们先把整个翼展给打开啊，如果整个翅膀的大小给打开的话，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大小尺寸是有一定的差距的。而且 SS 的这个翅膀的一个可动度会多很多，细节也比较多。但是呢，你如果看到这个下盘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这一次的这个第七级的这个产线的这一只飞舰的话呢，可以说是下盘的比例更加的好看，这个腿明显就是都是显得太长了啦、哦、那这个头雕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看鸟头的头雕啊、我也觉得这一次的一个版本似乎是比较好看一些，各方面来说，尤其是它的变形实在是给我很强烈的一个惊喜感啊、哦、没有想到说诶这个腿就这样翻上来就变成了一个它的一个翅膀啊，那这个如果你把腿的话呢全部往后面放啊，这样子各方面来说，我觉得这都是一款挺优秀的玩具啊，尤其是变形啊，非常的赞。那细节给各位看一下啊，也不马虎啊，也不算马虎啊、这个虽然说它的一个分件比不上原本的之前推荐过的 SS， 但是也相当的优秀了。强烈强烈的建议大家这一款玩具可以优先把它给买下来啊，非常非常的赞，尤其又是女角，对不对？人家是女生。哎，那今天就会这个啊，那今天就给各位讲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